现在有人伫即个网络内底讲，油大，啊，这是西港挂香三年一颗，啊，今仔是最后一天，啊，你要来给我请无？当然咯，啊，若有种好康的，我煞袂去啊。这个小姐叫做素兰小姐，不过呢，你个看拢大家拢跳个在里面劲歌热舞，但是内底吼，不是干那素兰小姐呢，耍嘞五棍阿伯嘛有呢。这人是什么人呢？因就是点头，准备呢来去每一个庙口来表演。西港挂香三年一颗，不过呢，伊号称是台湾第一香，因为伊涵盖范围非常的大，包括着西港地区96个村乡，而且呢，伊内底这顶头呢，听讲哦，100几个呢。
感谢就咱树仔草最爱听，家己认许地予你，啊，认认真真，啊，无限感谢，啊，再来一段。这叫做捧车链，就是叫囡仔呢化妆成各种的神明，啊，一个哦，未来这认出来，啊，这到底是不是算顶头呢？我嘛唔知哦。其实说，伫即一天所有的西港人，大部分拢会请人客来甲新民斗老咧。哎，因这是拢爱请哦，大家拢爱请哦，爱请人客，都唔免。哦。伊这班是请伊家己的人，这是因爸爸妈妈对大家对越南。哦。你讲这个拢是爱摆咧等等顶头过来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这像我等王桥。伊当王桥，王桥是阿妹嘛，阿妹了的时阵哦，伊就了是迄落阿老头的人，下大细行行送王桥出去的。哦哦。今麦咧绕境吼。嘛吼，哎呀，伊是主人，啊，恁就每一年拢会请，你每一年三年一颗，三年一颗嘛吼，哦，三年一颗，啊，所以才会居民拢会请人客吃一道，哦，多谢你呢，今仔个我你请，没啦，我请就请袂来，哦，这是个板凳的。大部分的都市人唔知影这真卡人是过安怎的生活，你来看，请人客是树荫下呢。板豆菜，阿你嘛知大碗搁满期，咸咸咪呢？安尼啊，话见面拢遮好料的，会肥死啦！看那个机场在那边，在那边，在那边。
贵金啊，东雄爱贵金啊，七十个啊，对对，有七十个小孩，那七十个小孩啊，啊，每个小孩那个要最少要四个人，啊，要最每个小孩总共要有五个人最少，最标准就只有要五个人。所以这个镇头就要有那个四百个人。啊，我愤怒鸟。好可爱，超级大嘞。哦，那你好啊，那你过去去啊，我这个这个里面回来是吧？哎，囡仔头前迄个箱子是咧啥啦？箱子在客厅里面。箱子有啥物物件？也最好啦。哦，也最好。价格要很难，不要钱。价格啊，价格不要价格啊，朋友啊，亚腾啊。我阿囡仔亚腾啊。亚腾啊，因为头前面我不正常啊，有在。那一刚出来，刚才那个糖啊，爱也是五千块块啊，对吧？伊也糖啊，是买落去啊，那个这四平安嘞，也糖啊，哦，也糖啊，四平安哦。啊，这囡仔要在吹。拢村里的人啊。哦，村里的囡仔拢爱出来就对了。啊，夹一撮，那身体较用。啊，就传统就安尼，迄个种素食的。这电脑，哎，电脑都等的。后生在网络拜拜啊！后生在网络拜拜。无时间啦。我用落尾三分多呢，啊，未惊完。这阵我准备。就是讲水果上来，啊，就差不多已经煞了。那会知影讲，吼，我命话后壁阁一堆啦。
看起来应该是煞啦，不过这甜点哦，看起来嘛真贵呢。音料拢免钱就对啊啦吼，音料拢免钱啦吼。最大拢有当客啦吼，最大拢有当客嘛。我们吃最大的尔。哦，我还当还客哦。哎呀，那个水那个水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哪落款啊？哎，恁家少年是安那嘴大？哈哈哈哈哈！阿婆家三位是嘴大。爱爱洗袜裤。爱洗瓦裤，爱洗个人叫了伊。哦。哎，土地公，啊你是忝啊？土地公啊，忝啊，忝啊哟！这土地公忝哦，你忝未啊？哦，我看你规身骨青光。哦，土地公加油哦！爱哦，恁这样做哦，我看冬暖夏凉啊。系啊，真正有影。啊，你找无这个，找无这个厝啊啦。找无啊啦。安尼好，非常多谢林武凡先生招待，安尼伫西港这一天非常快乐，大家再会。